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首先最重要的是祝大家中秋节快乐。第二，问大家一个问题，苹果发表会你看了没啊？好好，那第三件事情呢，就是英女皇这时候已经走了。 Okay, so long live the queen. Her Majesty Queen Elizabeth II passed away. Okay, 那这里说了她是这个服务最长时间的这个英国的 monarch， monarch 就君主啊，这样子，所以不管男女的 monarch， 所以 monarchy 就是君主制度哦。那 she has died at 96。我相信很多同学学过 die 这个动词不可以用完成式，那是放屁哦。那个文法是绝对，我们台湾教的文法有这种奇怪哦。那 die 这个动词肯定是可以用成完成式的，所以他已经死掉了，所以他是用现在完成式来说，没有问题。其实，好，那长这个样子你应该不会不知道啦。那然后往下看哦，来就读几段话就好了哦。其实我们今天这个就讲一些单字来。那第一段这边说了。Queen Elizabeth II， 顺便提一下，就因为我们知道很多国外的这些君王啊，他们都是第几世第几世，对不对？那个第几世你要说成序数，而且也要加那个 the 定冠词，所以他的整个名称叫做 Queen Elizabeth II， 那个 the 是要讲出来的。那我们知道继任的是查尔斯王子，他现在变成国王了，所以他就叫做 King Charles III， 因为他是第三个叫做 Charles 的人当上国王的，这样子，所以这么多查尔斯当过国王就是了。可以再回来这边 ，So Queen Elizabeth II, whose 7 decades on the throne of the United Kingdom was a longer reign than any other British monarch, has died at the age of 96. 好，所以主词就是她，那动词就是 she has died. 好 ，has died at the age of 96, 96岁，非常长寿。所以中间这一整串全部是补充的资讯。所以他的，所以他这边用了一个索尔格的冠带，他的七十年的这个在位的这个时间啊，是比任何一个英国历任历史以来的这些君主都还要更长的。So who's 7 decades on the throne？ 所以 decade 就是十年，所以 7 decades 当然是复数。那 throne 这个字就是那个王位哈，所以你记不记得那个叫什么 Game of Thrones？ 就是那个权力游戏啊，所以王位的游戏 Game of Thrones。好，所以 7 decades on the throne of what？ 什么东西的王位呢？就英国的王位。So of the United Kingdom。Was longer reign, a longer reign, 所以是一个更长的，比起任何的 British monarch, 所以 a longer reign, reign 这个字跟下雨的发音是一样哦，那它的拼法是 R-E-I-G-N, rain, 那还有一个字发音也是 rain, R-E-I-N, 但它的意思是马那个缰绳，我程度上觉得这两个字根本意思是一样的，你知道吗？只是它的拼法有点不同，所以一个有 G 在里面，一个没有。所以再一次统治是 rain R E I G N， 缰绳是 rain R E I N， 发音一样。那下雨那个雨发音也是一样，都是 rain， 所以三个字都是 rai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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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in， 只是意思是不一样的，拼法也不太一样。好，所以他的 rain 比任何的其他的 British monarch 都还要长。那他死的时候非常的和平、很安详的走了。So the Queen died peacefully on Thursday afternoon at Balmoral Castle， 所以这个城堡叫 Balmoral， 我甚至还不太知道怎么发音，你知道吗？ Moral 我念得出来， BAL 不太确定它是念成 Bal 还是 Ball， 所以总之我刚才确认了一下下 ，CNN 的主播报道是 Balmoral Castle， fine， her estate in the Stark Scottish Highlands， 所以它是在苏格兰那边有这么一个它的财产这样子，所以 estate 就是真正的房地产哦。好，所以他的儿子 Charles 73岁 is now king。And will be known as King Charles III. 所以刚说了，查尔斯本来是王子，现在变成了查尔斯国王三世。Well, fine, sure. Congratulations on you. 然后这边这段我觉得很有趣啊，就是在推特上面说了一下 ，The Queen died peacefully at Balmoral this afternoon. The Queen and the Queen Consort will remain at Balmoral this evening and will return to London tomorrow. 所以新接任的国王。跟 the queen consort， 你看这里就我觉得有趣的地方就是他多了加了一个字叫做 consort， 那确认一下下 consort 的意思就是配偶，所以他这边还强调他叫做 the queen consort， 你就知道这个就不是过世的那个女王，而是查尔斯他本身的配偶，因为你知道女王跟女皇跟皇后在英文里面是同一个字，都叫做 the queen， 所以现在还是有一个 queen。那个 queen 就是国王的皇后，可是跟刚走了那个是不同人，
所以为了做区别，他们才在这一个现在的活着的这一个国王的配偶加了一个词叫做 consort， 所以就为了 clarification 才做这样的事情，我觉得是蛮合理的啦。否则的话，你会觉得 the king and the queen will remain at Balmoral， 然后意思是国王跟这个尸体会留在 Balmoral 吗？不是那个尸体啦，是他的太太，他的配偶。所以 consort 这个字多认识一下下，就是配偶这样子。好，所以他们今晚就留在那边，可能就陪着他，然后明天才会回伦敦这样。那事实上有另外一个网站，别人的网站就那个 The Guardian， 就是我常看的卫报，它有一个报道写的是接下来十天会发生什么事，哇，巨细靡遗，在西敏寺要怎么样啦，在白金汉宫要怎么样啦，然后那个旗子都要降半旗啦，降半旗我顺便讲一下，在这个报道里没有，就 half mast， 就是降半旗 ，OK， so the flag will be flied。Will be flown at half mask 这样子 ，OK， 所以这个，甚至那说讲，甚至多讲一下，就是那个升旗呀、啊，把旗子这样子拉上去，放在旗杆上，他们用的动词是 fly，OK，、okay? 是 fly， 就是飞哦，所以这个动词蛮生动的，很有趣 ，OK， 那过去分是 flown， 我刚才讲错，讲成过去外加 ied 不对的 ，OK， 好，所以这里我们就也念一下，这是。国王就新任的这个国王，他所说的一个发表的一个话，这样子。那我觉得说的还蛮 eloquent， 好，很不错。那我们就来研读一下。The death of my beloved mother, Her Majesty the Queen, is a moment of the greatest sadness for me and all members of my family. The king said in a statement, "We mourn profoundly the passing of a cherished sovereign and a much loved mother. I know her loss will be deeply felt throughout the country."The realms and the Commonwealth, and by countless people around the world. 结束，好，可以。所以刚刚说了什么？来，我们说解释一下。所以我的这个亲爱的母亲的死亡，说、so、my beloved mother， 所以这个 beloved 就是我深爱着她的，她是被我爱着的。所以这个 beloved 是一个被动的形容词。So the death of my beloved mother, Her Majesty。所以我们知道这个女王啊，女王陛下，我们称呼她都是讲 Her Majesty 这样子。Her Majesty the Queen。所以这是一个最悲伤的时刻了 ，is a moment of the greatest sadness， 最大的悲伤的一个 moment， 对我来说，以及所有的家庭成员 ，for me and all members of my family， 那我们就哀悼他，所以哀悼这个是有个动词的，就是 mourn，m o u r n，grieve 也是，所以这两个字都是哀悼的动词，这样子 ，so they're mourning the death of their mother， 这样子 ，so we mourn profoundly。Profound 就是很深刻的，那我们很深刻的哀悼着什么呢？他的走掉 ，the passing of 他这样子。那 of 后面接的是 a cherished sovereign， sovereign 这个字很有趣哈，它实际上是就是独立自主的概念。像我们有时候说台湾是个独立自主的国家，我们是拥有主权的，所以我们就是说台湾是一个 sovereign state， a sovereign country， we are a sovereignty， 还有这样的一个名词。那这边在讲的就女王当然是一个独立自主的状态，所以我们也称她为一个 sovereign， 好，这个字的用法知道一下，以及她是一个被大家爱的妈妈 and a much loved mother。 那她知道 I know、her loss will be deeply felt， 她的走掉会被大家深刻的感受，所以这是一个被动的句子，那也很 OK， so I know her loss will be deeply felt， 在哪里呢？就在整个国家里，以及在大英国协的这个整个系统里面。So throughout the country, the realms and the Commonwealth. 有时候我们就叫它 Commonwealth realms. Realm 这个字有疆界的意思。那你知道，你说日不落国嘛？他们事实上大英国协包括的地方蛮多的。你如果不太知道有多少的话，我也找了一下，有这么多的地方。他说这里列下来总共有16个 realm， 这是澳洲列的，澳洲也是其中一个。我很多国这边很多国家我根本念不出来，呵呵，根本不知道。像巴哈马啦、Australia 啦，第一个我跟 Antigua。And Barbuda， 什么是 Barbuda？ 我还不知道。OK，Bahamas 我知道，Barbados 我知道 ，Belize Canada 我知道，我从那边来的。Grenada、Jamaica、New Zealand 啊、Papua New Guinea 啊、反正总之16个这样子，甚至好像包括我们台湾曾经我的邦交国圣露西亚 ，Saint Lucia 啊，酷、哦、，OK， 所以16个这个 Commonwealth， 所以 Commonwealth 就是大英国协 ，OK， 大英国协 ，The Commonwealth，All right。
好，然后以及世界上无数的人 by countless people around the world。All right， 好，所以那这边说 Camila 他的第二个老婆现在就是所以 she will be known as queen consort。我们刚才看到啊，所以他现在就是女王啊、女皇啊、皇后，但是他是配偶，他不是女皇了，所以才强调一下他是 queen consort， she's not the queen。那么我们有时候讲到 the queen， 可能还是会跟刚走的那个来搞混掉，就是了。好 cool。All right， 我们再往下看一下的话，看到就是现在他有一些其他的家人们嘛，对不对？包括谁呢？比较有名的包括他的那个儿子威廉，那威廉还有个弟弟叫哈利，对不对？哈利娶了个美国女明星叫做Marco 还是叫什么的？好像叫 Marco 没错啊，不管了，这不是重点。然后他们两个现在在跑到好莱坞去了嘛，对不对？他们处于这个 self exile 的状态，自我流放的状态。虽然说皇宫的人并没有流放他，这个节目我们做过。好，那不管了。来，回来这里再读一下下一段。所以 other members of the royal family had also traveled to Balmoral, including her grandson Prince William, who is now the heir apparent. 所以我们要看的是这个字。所以其他的家庭成员也都去了 Balmoral, 包括他的孙子 Prince William。那你知道现在是查尔斯当了国王，但是他们总是要知道查尔斯接下来下一个接任的是谁嘛，对不对？所以马上就已经弄清楚了 ，Who's next in line? Okay, so who's next in line? Okay, 排队的下一个是谁？这样子。那下一个就是哈利王啊，对不起，威廉王子了，这样子 ，OK， 所以他才说 Who is now the heir apparent？H-E-I-R 这个字发音就是 air， 跟那个空气基本上差不多，这样子。好，那 air， 那如果是女继承人，有一个词叫 heiress，OK，、okay? 那 apparent 你知道就明显的或之类的，所以这两个字走在一起的 heir apparent， 所以他现在就是接下来的那个继承人了，所以。因为你知道他刚说的这个King Charles III 也已经73岁了。73岁说大不大说小不小，说不定几年内如果走了的话，那就是威廉当王了，就是了。OK， 好，以及 Prince Harry 也去了，就刚说的那个这个自我放逐的那个。So who was already in the country for a charity event， 他本来就在那边做一些慈善的，所以就赶去了这样子。All right， 好，到这里其实也差不多了。那接下来就是世界的其他领袖啊什么这些的。我再读这一段好了，因为这边有个片语我们可以看一下。So after Thursday This announcement, a flood of condolences came in from all corners of the globe. 好，所以 a flood of something 就是像一个淹水般、潮水般的什么东西呢？就是哀悼。So a flood of condolences. 这 condolence 就是 again 就是哀悼。像如果说今天你去参加一个丧礼的话，你见到那个留下的家人，你可能对他说 ：“Oh, I'm so sorry for your loss。”这样讲可以，哦，很遗憾你失去了哦，现在这一个亲人，不管他是谁 ，I'm sorry for your loss。但你也可以直接对他说 ：“Oh, my condolences。”这样，这样就好了，哦，就是啊，就是我献上我的这个致意，我的哀悼，这样子。所以这个就是 condolence 这个字的意思，它多半呈现是复数的，所以 a flood of condolences。Came in 来到了，从哪里呢？从世界各个角落。所以这个片语 from all corners of the world 或者 from all corners of the globe 常听得到。OK， 所以 from all corners， 真的是世界角落，这个跟中文一模一样哈。所以角落用的就是 corner 这个字。So from all corners of the world or the globe 都可以这样。OK， 然后这个世界就是 world official 啦，就世界的这些领导级的人物啦 ，officials 啊 ，cultural icons 就文化的一些象征性的人物，以及就是世界上的一般人，就 everyday people alike， 就 everyday people everyday 这个词合在一起的时候，就是一个平常的、一般的这样子，所以一般人啊也是大家都觉得很难过。那像法国这个总理，他就有说了一下说，说哦，伊丽莎白女皇，象征了英国的什么什么什么这样子。所以他这个象征用的不是我讲的中文的象征，可能用 symbolize 或这些的，他不用，他用了 embody 这个字，我觉得用的很漂亮。因为 embody 这个字啊，忍不住要多讲一点点，抱歉哈。embody， 你看里面有 body 是身体，所以 embody 就是把一个概念给具体化了，把一个概念变成了。有实体的概念了，所以英女皇做了什么事？她把英国这个国家的那个永续性以及她的团结，给她具体的体现了出来。你看，用了这个动词用的多漂亮！我把这句话读一次好了 ：Her Majesty Queen Elizabeth II embodied the British nation's continuity and unity for over 70 years。好，所以超过了70年，她 embodied 了这个国家 the British
nations 的什么东西呢 ？Continuity， 人家很押韵，有没有？法国人讲话很有韵律感 ，continuity and unity 啊 ，continue 是动词。Continuity 变成永续的那种感觉、啊、持续性。那的确英国都没倒嘛，对不对 ？Continuity。那 Unity 则是团结性、啊、Unit 就是一个单位 ，Unity、啊、Unify 这几个字的变化。OK， 所以这是他的一个好说法，这样子蛮棒的。好，所以讲到这里大概也差不多了、哦、那你对这个有什么？我知道我现在做这一集，明天、就是我应该讲说。对不起，现在是晚上，现在是早上四点半，我现在把它录完，然后我就输出，然后同样就是在我每天晚上七点的时候就会播放给大家看了。那因为这是时事，我相信一定会比较多，就 YouTube 也会帮我推播一下下。所以如果你是新观众的话，我跟你说一件事情，就是我的频道礼拜一到礼拜五晚上七点一定有新节目给你看，我每天都在上新的影片，你要好好学英文的话就跟着我学英文就对了。OK， 好，所以每天都有新影片给你看。好了，周末没有，对不起，平日啦，这样子。那上课的方式也就像我们现在这样一样，我会带一点东西，那或许是阅读，那介绍一些单字，那介绍一些可能、相同字、相似字的一些意思啊，不同的用法这些的，就我自己的一些见解。那有时候我们会看影片，有时候会看一些比较不见得是时事的东西，有时候会看一些 Reddit 上面的讨论。那有时候讨论，很多时候大家是看的比较不懂的，因为你知道外国人在那种讨论版，你想象一下，一个外国人。来看我们台湾的 PTT 或者 Dcard 好了，会看得懂吗？我们有些用词可能看不懂，对不对？所以在英文的讨论版也常是这样子，所以我的节目就是有时候会带大家看一看这样的东西，甚至有时候看一些影音的东西、大概反正就是主要觉得好玩、不好玩的话做这个就没有意思了。我希望学英文是有趣的好玩的。好，那英王的英女皇的这个新闻我们就做到这边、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内容。我是 Paul， 我们明天见。等一下，是明天吗？雪，不对，这个是礼拜五，不是明天。雪，自己收回来。我们下礼拜一见。好了，拜拜。